这个屏幕背光进水严重，今天我们来更换一下屏幕的背光，维修一下这个进水的屏幕。这个还是比较严重的，整个满屏都是水渍。先拆屏分离液晶，然后更换背光膜。液晶分离出来，来看一下它现在这个屏幕啊，屏幕上水渍也比较多，背光全部报废。这个背光有6层啊，全部得换掉，包括里面的都是很脏啊。这个我们必须在无尘空间操作。看一下最后完全修复好的一个效果啊。